行啊，鱼子。今天我老板。哦，行，于老板，你今天想去哪里玩？我想去一个海边玩。好。你来了？你有没有尝到海水是什么味道的？柠檬味。柠檬味的。刚才不是在前面玩吗？他们那边有一个海。有一个海。爱中国那的母亲。要小的还是大的？要大的。要大的。小梅。那他喝酒。但是你先不能吃，宝贝。妈妈去洗个手，你等妈妈一下好不好？我洗完手回来咱一起吃行吗？喝的清凉。好不好？好。等妈妈不能吃哈。给我洗手哈。妈的回来再吃啊。有这个姐姐，她像人了。很干净呀，很干净。我回来吧。他回来了。好了，妈妈回来了。没有吃啊？好干净呀！啊，你的手很干净是不是啊？可以吃了，你吃吧。谢谢宝贝。这包好好吃，吃糊了吧？吃吧。咕噜真好吃呀！怎么办？怎么？现在不能吃哈，等妈妈上完厕所回来一起吃，知道吧？吃。啊，等妈妈上完厕所回来再吃哈，等着我啊。现在不能吃，听了吗？听见了吗？这咱们的日子。对。等妈妈上完厕所哈。要是吃吧，咱们一起吃，怎么？妈妈是受不了的。
妈回去再吃啊。听着吗？妈上完厕所一起吃啊。妈妈回来了。妈回来了。不是说等我上完厕所一起吃吗？你怎么先吃了呀？而且我想在一起吃，你先吃了怎么办？怎么办？桌子上有那么多豆子，然后等会儿妈妈选择一个作为我的爆炸豆，其他的豆子你都可以任意拿。每选中一颗豆子，我就可以奖励你一个小饼干。但是如果你选中了妈妈那个爆炸豆，小饼干就要清空收回，好不好？好，我选择这个作为我的爆炸豆。好，睁开眼睛吧，可以开始拿了。这个，这个，啊，可以，这个，可以，这个，可以，这个，你的了，可以。好，我这些就够了，这些就够了。你不完了吗？还有这么多呢。我选这么多都可以了。现在升级了，一颗豆子可以换2个小饼干，要不要玩？还要玩吗？还要，好，这个，好，你的了。这个，好，你的了。可以给我打开吗？你不要选了吗？我不要了。现在一颗豆子可以换1个棒棒糖了，要不要玩？要，好，选吧。我选这个，可以。可以给我打开吗？你就要1个啊？你不玩了？宝贝，那这一盒都是妈妈的啦。好吧，你切掉吧，但是你不能切太多哟，为什么？切太多可以肚子疼。这样吗？现在我再给你升级一下啊！现在一颗豆子可以换1个旺仔牛奶，你要不要玩？我要好，这个，可以吗？可以。来，还要玩吗？我不要了。这么多豆子你都不玩？我这还有这么多棒棒糖，你都不要啦？你确定？确定。我真劝累了，行吗？不玩了，不玩了。都是你的了。